上最早这个点子就是何同学提出来，我们跟各个中社运团体，包括毕业或者说社会社区大学，还有社会福利联盟、公民建筑国会联盟，还有等等的团体说，环境议题都有，荒野都有，就是何同学他建议，因为他们觉得说，我们现在的媒体情况都没有任何关于发声的机会，所以我们新同学就扮演这个角色，所以第一个赞美他一下。第二个，他常常给我们独家新闻，刚刚讲的就是说，我说他脸书PO一个独家新闻给我们这个讯息，例如说有一个电磁波的一个基金会的理事长陈嘉华，他在台南被暴徒殴打，他在第一时间就PO给我，他们发了以后啊，说最快的，隔天各报也都做很大，那个新闻是独家才提供给我，所以第二个赞美他。刚刚讲到黄文阳的事情，就是他又PO了一个独家新闻，他说跟张友华类似的，就三个人在场的时候听到的，不过不是他听到的，是人家转述的。那很高兴各位今天能够来参加我们这个网络剧。我们这个活动其实可以发现，网络是一个非常活泼、年轻的一个团体，那各种各样的朋友都有。其实我做这两年的一个经验，最感受深刻的，就是我认识了很多原来我在跑政治新闻没法认识的朋友，而且这种朋友都非常的感觉很贴心、很气人，这是一种无形的收获。那我觉得我们以前跑政治新闻的时候，我们觉得我技能是什么知道吗？像苍蝇一样，就黏在那个政治人物的旁边，在要问新闻。可是我们做这种的 NGO， 做这种网络新闻的时候，我们发现啊，非常愉快，因为我们在帮助别人，那我们让这些人可以帮助更多的。那我们想新创的网站，我们等一下会让我们所有同仁亮相，让他可以看一下我们到底哪些人在做这个网络的一个新闻。可是我们人非常少，我们需要的其实就是像刚才东兴这样子，积极的网友提供我们很多讯息，甚至你们是一个公民记者，写一些报道，让我们的内容更丰富。那我们也有很多名家帮我们写文章，真的我们很感动。有些人他们就很认真的、勤快的写，不求回报，这是我们非常感动的。所以我简单跟各位一个报告分享这两年的心得，就希望大家多支持我们新同仁，让我们新同仁的内容更加丰富。谢谢各位。